七八小木七二一的那个他，头发毛毛躁躁，像用手胡乱抓，衣服涂涂黑框后，背包塞胖胖，真假模拟考全国排第三强。虽然他不管受多少天梯，都不是女行千里很行的类型，我却不知怎么颇为在意，也感觉无聊透顶，买小作笔记的秀才剧，教教我恋爱的各种倾向具体对策，那份参考书写的追讨超深味，因为文科恐怕我下不了结论，坦诚交代着成见过度的揣测，以为自己偏偏就是那套没辙，教教我恋爱的各种倾向具体对策，可能挑什么话题会比较适合，难道他唯一的兴趣只热衷如何考满分，根本未来的爱因斯坦呢，好像一道他隔壁空的偷偷的把他的心确认，刚被口水呛到，藏不住慌叫，朋友们商量抒发，天哪开玩笑吧，被求的脸发烫，我说点羞，我赶到读约会的时候抱住他，边逛还一边思索微积分解法，除了我大家都不曾怀疑，今天后面他有双明亮的眼睛，倘若一头飞机修建得起，也许始料未及，是清新帅气的秀才剧，救救我恋爱的偏差值高得太吓人，对准就如去看来简直在下车，别给我为了防止万一而外的备案选择，坚持破釜沉舟拼命用功勤奋，一定要让他挂念想带印象深刻，救救我恋爱的偏差值高得太吓人，我的成绩必然是白白的牺牲，巴不得亲友家教负责担任情绪大顾问，瞄准我所有弱点一的继承，尝试着给他鼓励支撑，一起加油努力的考生。教我恋爱的各种倾向具体对策，那份参考书写的对头彻生为因为文